如何有效哄好生气中的奶奶？还生气啊？哎呦，哥哥，人家错了嘛。第二招，给他转账。支付宝到账1元。我也不是那种小气的人嘛，是吧？支付宝到账1元。你是狗吧你？我真生气了！哎，你别走啊你！舍得丢下我走掉吗？好狠心啊你！还用？哥哥还生气吗？我可是很难哄的，你别白费力气。好了，我错了，你想让我怎么补偿你吗？那你给我做大餐啊？能不能做？你现学啊？哎呀，我还愿意为你学呢，你知足吧你。你家这网也太差了吧？那咋整啊？你那破几十块钱路由器能好用吗？趁着3.25给你换一个吧。上饿了么搜索品质放心点，小米之家的路由器，双核 CPU， 千兆网口，高增益，4天线，128大内存，更价只要124元。我手机没电了，你去卖再给我买个充电宝呗。他家这款口袋版的充电宝，1万毫安大容量，超小体积，手机、平板、Switch 同时都可以充，活动才109元。行，买。就这个吧，鲫鱼汤，开干喽。不对呀、啊，咱没买菜啊。鱼呀、啊，还有啥？玉米、葱姜蒜、豆腐、海带。完成了，这就是我的究极料理。